大家好啊！今天来给大家拍这套房呢，是爱琴海景西区电梯房哈，电梯的10层，能看见海的。这是一个东边户，全明户型。这是东面的客厅，带一个挂式的空调，2个南向的卧室哈。如果想夏天来度假，或者是来租1整年的都可以。这个房的性价比比较高。那边就是海，今天可能有点雾，看不大清哈。这个爱琴海景小区挺大的，它分东区和西区。这个是西区，西区的房子比较新。这是一个1.5米乘2米的床，3门的衣柜。这个小区离海边也不算远了，因为站在楼上就可以看到大海，从这个阳台上都可以看到。这个阳台有晾衣架，这边同样是一个1.5米乘2米的床，3门的衣柜。这个阳光非常的好哈，从早晨就开始晒，我现在来已经是下午了，视线是非常的好，采光也好。这2个南向的卧室都能照着太阳，装修的也可以。它平时的时候，那个外边就是小区的前面还有一个小摊集室，可以赶集。餐桌，北向的厨房，天然气，大小也是够用的。这个厨房，冰箱，卫生间，全明的卫生间带窗的，全自动的洗衣机，5800块钱1整年。电梯房，带空调，看海，这个真的挺好的，是个东边户。有喜欢的就联系我吧。